提问：北宋学完汉字学习书写输入系统有哪几个版本？开始抢答。中文版、英文版、法文版、德文版、日文版、韩文版。还有呢？国际版呗。中英法、德日韩，还有一个国际版。瑞宗出品，必属精明。瑞宗出品，必属精明。瑞宗出品，必属精明。